洋甘菊，洋甘菊是很多比较严重的鸡皮症患者首选的药物。经过多年的堆积，鸡皮会变得越来越严重，很难在短时间仅靠一小瓶洋甘菊草药就可以搞定。所以如果鸡皮肤比较严重的话，除了使用洋甘菊进行症状缓解，还要配合用一些有效去角质的身体乳，双管齐下一段时间以后，就发现皮肤有明显变化。二是盐去除鸡皮，每天洗澡的时候放适量的食用盐，使食用盐和洗澡水完全的融合在一起，再使用一些比较温和的沐浴乳对患处皮肤进行揉搓，这种方法可以很好的去除皮肤上的角质，建议一个月这种方法用两三次即可，因为去角质不要过度，否则会适得其反。三，精油润肤，在做好皮肤清洁工作以后，洗完澡在角质层相对比较软化的时候，利用精油进行润肤效果非常显著。对于小面积的鸡皮皮症，用棉钳轻轻的蘸取精油进行涂抹；对于大面积的鸡皮症，建议用棉签擦拭以后，以化圆的方式把精油进行推开，促进吸收，10分钟之后再涂抹一些修复型的乳液，这样可以对皮肤起到很好的保湿作用。四，控制洗澡的水温，另外缓解鸡皮症，洗澡的时候水温不要太高，因为太热的水会把皮肤上的油脂给蒸发掉，对于鸡皮症来说不是一件好事，会让皮肤变得更加的干燥，同时也会让毛细孔变大，引起皮肤的各种不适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